滚！你还要不要脸？我居然穿越了大境，靠山傲村，还是个大胖妞。我们沈家供不起你这尊大佛。我不是在农大实验室里搞育种吗？好吃懒做，还真把自己当沈家媳妇儿了。沈燕是谁？装什么吃？当初撒泼逼婚时可精神得很。你在河里救了我，你要是不娶我，我就死在沈家门前。你先松手，有话好好说。你先点头，我就松手。这婚事是你逼来的，今日便不作数了。原主记忆里被赶回家的女人都很惨，绝不能被赶走。这就是原神老公，他以前维护过原神。夫君救我！放手！我不走，我死也要死在沈家。瞧瞧，这泼妇又开始耍赖了。你这不要脸的泼妇，快松手！那就请族老来评理，看看能不能随意回婚。大伙儿可是亲眼看见沈家收了他家的田契当聘礼的。到时候沈家名声毁了，大哥也会受影响。你敢！拿捏住长子的前途，这老太婆就不敢动我。昨日还寻死觅活，今天倒学会捏软肋了。娘，既然拜堂成亲了，就留下他吧。你个没出息的闷葫芦，他吃的比你还多。休妻惹闲话，对大哥现实不利。你给我安分点！夫君，渴不渴？不可。夫君，饿不饿？我去挖野菜。不饿。夫君累不累？我替你劈。不累。木头成精都比他会说话。摔一跤，性子便全变了。许是这一摔，把脑子摔清醒了。那还记得为何逼我成亲？记得，你长得好看。这点倒没摔坏。我下意识就接住了。原主这么大力气的吗？这女人这么大力气吗？难道她以前是在我面前装的，现在装都不装了？屁股大，好生养，曹老爷就喜欢这样的。曹家家大业大，是陶丫头的福气。你这肥婆发的什么疯？半个月前连撕2个妾，这福气给你要不要？满嘴喷粪，你再胡扯一句！娘当真不知情？那是他们自己身子弱，关曹老爷什么事儿？大哥下个月可就要下场现考了，若为了几两银子把亲妹妹推进火坑，卖妹求财还闹出人命，这恶名传到县太爷耳朵里呢。黑心肝的老货，竟敢瞒着曹家死人的事儿，滚出去！装什么装？刚刚别收钱啊！夫君，我都是为了大哥好，你劝劝爹娘。娘，他口无遮拦，但话糙理不糙。都给我滚回屋去！嫂嫂为什么要拦我？我不想去曹家。死都不怕，还怕什么？只要能换钱供大哥读书，娘连我的骨头都会榨干。别怕，嫂嫂教你把命争回来。垒这么高，你防贼呢？防娘子半夜在抱腿。拜堂归拜堂，我不点头，你不能越界。巧了，我也不爱强人所难。我今日护小妹，真是为了这个家。娘子如此贤惠，我该感激。先哄住她，再慢慢改掉她的愚孝。睡吧。你找谁？曹德昌死的那2个小妾怎么死的？我不知道。我知道你男人曾是曹家佃户，我也知道他死的冤。你找错人了。告诉我，曹家想买我妹妹做妾。2个人死前都被锁进过同一间柴房。那间柴房里究竟发生过什么？进去的女人第1天哭喊的连半个村子都能听见，到了第3天就再也没有声音了。看完便走，别再来找我。这不是衣料，是麻布，是田庄计量用的账布。你还会验账？麻粗僵硬，边上还有穿绳孔。这是曹家田庄粮账的一角，我男人就是因为这个死的。他撞见曹管事带人半夜埋人，又发现粮账被图解，
第二天他就成了盗粮贼，被打死在押送路上。曹家想强买我妹妹，你愿不愿意出来作证？不行，我女儿才6岁。护好账簿，等我找到别的铁证再来找你。夫君，曹家那么凶，你可得护好陶妹妹啊。只靠撒娇，怕是劝不住。不是还有夫君护着我们？我只是个种田的，能有什么法子？还得靠我护住这对兄妹。种田的会写字，别糟蹋纸。以前替村人抄过几张，您先验一验。错一个字，1文钱都没有。这手字读过师叔？先生嫌我愚钝，早早赶回家了。余下的都抄了，别乱碰暗册。纳妾生气也得女子画押，良民又不是牲口，当然得自愿。家人收银，女子没按印呢。你家要卖妹子？村里有人争这个，我替他问问。强迫利器、拘禁伤人都能告。若前头还死过2个妾呢？隐瞒横死，县衙便能开棺查验。陶妹妹，是爹默许的，为了赶在天亮前送走。我去敲族钟，请族老。我去劫人。半夜敲响族钟，出什么大事了？我家为大哥筹考资，强卖沈桃为妾。荒唐！人呢？被绑上轿了，这会儿快到村口了，请族老做主。带上家伙，跟我去村口拦人。哪来的死肥婆，敢挡曹家的路？把我妹妹放出来！你婆婆按了手印，收了钱的，白纸黑字儿。做妾的是沈桃，怎么不让她按手印？正所谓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轮不到她做主。听听，这就是你说的自愿？冲过去，出了村便由不得她。沈家族老在此，谁敢强待沈家女？沈家的族规管不到曹家。大靖律例，良民纳妾必由本人自愿画押。哼，一个泥腿子也敢跟我讲律法？逼迫良女私自拘禁，曹家想吃官司吗？放他出来！收了钱还想赖账，给我打出去！还敢动我男人？问过我没？娘子，咱那里轿子会直接散架。知道了。给我冲过去，把他撞开！没吃饭吗？再使点劲儿！你还是不是女人？别怕，嫂嫂带你回家。二嫂，我没有答应，我是被绑上轿子的。砸曹家的轿子，我让你们全家下大狱！来，看看谁先倒下。我妹妹手腕有勒痕，身契上没有她的指印。大靖律例，强拘良女者，杖100，留3000里。你一个泥腿子，少拿律法吓唬老子！再敢动一下，我废了你们！曹德昌半月内连死2妾，敢不敢报官让仵作开棺查验？隐瞒横死强纳良女，数罪并罚。曹家准备吃多少年牢饭？我若还不开口，他便是第3个。你看到了不该看的，给我打！曹家埋过一个重伤的妾，我丈夫撞见此事，第2日变成了盗粮贼，被活活打死。你这疯婆娘胡说八道！穿绳孔、田庄案记都在。李章，把身契、绑绳、伤痕和这妇人的证词全登记在册。还不滚？等天亮县衙提人吗？算你们狠，这笔账曹家记下了。族老李正，今日之事是曹家强抢良女在先，我们拦轿是为救人，若曹家反咬，还请2位做见证。
夫君，律法背得很熟啊。以前替人抄书，瞎看的。装，继续装，早晚扒了你的马甲。外患退了，该回家算算内账了。走，去掀了那个架。曹家的银子没了，你拿什么供你大哥？沈桃不是你女儿，你大哥出息了，我们全家才能抬头。拿女儿的命抬头，也不怕折脖子。你就任由他欺负你娘，就不怕我把你们都赶出去过？那就分家吧。胡闹！分家也是你能定的？我只是吓唬这个逆子。胡闹！父母在，不分家，这是祖宗规矩。让沈桃去当妾，也是祖宗规矩。家里艰难，总要有人出力。12岁起，我下田修屋做短工，我挣的每一文钱都进了大哥的书箱。一家人何必分你的我的？你大哥会读书，你拿什么跟他比？不分家也成。我从此不再为大哥做白工。你想被全村骂不孝？请族老评评，弟弟该不该养兄长？今日不签分契，我就去县里敲锣打鼓，说沈要卖妹求财。娘子喊累了吧？润润嗓子再骂。夫君总算有点眼色了，不同意分家，我能骂到天亮。家门不幸啊！分家。村东那间草屋和后头那座荒山分给老二。曹家聘银退回，不算在我头上。那是给幼儿赶考的钱。请族老写明荒山四界自然出水及开垦收益全归二房。拿着滚！看你们能活几天，到时候别又求着回来。谢过族老。哭什么？有手有脚，还能饿死不成？放着家里的好日子不过，偏要分家，你们撑不过1个月。大哥留着好日子自己过吧，我们就不劳你费心了。哼，你行不行啊？这梯子都要散架了。娘子别急，这屋顶太高，我不大够得着。你抓紧了。他这力气，怕是能去考武状元了。多谢娘子托举，这就修好。娘子，去开荒。走，我让你看看什么叫点石成金。娘子，祖辈都说这山太旱，种不出东西。谁说种不出东西？这里面藏着水。夫君，就在这里开挖。好，都听娘子的。祖辈都断言的荒山，一介肥妇也敢妄谈寻水。分了家怕是饿疯了，连荒山都当宝。老二，别丢人现眼了，趁早停手吧。只要你答应和以前一样，我就答应你回来。爹，我这锄掌裂了，家里的铁锄能不能借我？那铁锄还得留着翻水田，借不得。爹，同窗明日雅集，我那书箱角磨破了，得换个新的。正巧攒了点儿，快去镇上挑个新的。夫君，人家的书香可比你挖山的铁锹重要多了。你懂什么？要儿考取功名，才是全家唯一的出路。全家供养他，他都24还没考上童生，这就是你的出路？爹说的对，所以二房以后只会靠自己。不识好歹的东西！我倒要看看，你们能挖出什么笑话。死挖烂刨也变不出水。这两口子真是魔怔了。别理他们，继续往下挖。土色发黑带湿气了，水脉就在下面，继续。真出水了，我见鬼了！这怎么可能？这荒山怎么会出水？这水甜得很，要不要给你洗洗脑子？他疯了，全推开！
出水凤被压死了，必须推开他。顶那里，用右肩顶住凹陷，用巨石做支点发力。给我开！妖术！沿这条线接主管，水就能送下去。娘子，管子太长，底下的接缝怕是扛不住水压。扛不住水压？你怎么懂这个？以前修田岗，见水流急了会冲决口，不如分段挖几个蓄水池，缓一缓流势。这放现代能直接当小型水利工程范本了，这男人不简单啊！夫君总算有点用了。都是娘子教导有方。看来我的驯夫计划相当成功。还是这么风风火火，一点细节不顾，漏算了竹料都不知道。老二若真立住了，瑶儿以后还能指望谁？我这就去把巧娘叫来，让她去山上盯着。你要让我去盯着什么？去看看那边到底怎么接的水，顺道坏他几个主管。爹怎么不去？男人要顾脸面。你是沈家媳妇，你不去谁去？为何每次坏名声的事都让女人出面？娘难道还没做够这恶人？妇道人家知道什么？要顾全大局。想种地，我让你们白忙一场。你腿子就该一辈子给我种地。妖法失灵了，费这么大劲儿，水全漏光了。到底还是不行啊！折腾半天一场空。昨天明明接得好好的。划痕新鲜，泥印是指头抠的，这是人祸。娘子，既然接头松了，那就当着大伙的面重新试水吧。好啊，那大家就睁大眼睛看清楚了。放水。进去了，真的流进旱地了。哎呀，大哥的脸怎么比这欢地还干啊？夫君今日临危不乱，还真聪明啊。是娘子主管接得好，我不过是搭把手。这衣服松了，干活都不利索了。娘子辛苦，腰都瘦了一圈。那是，跟着我，你就等着过好日子吧。好，以后我都听娘子的。水引来了又如何？这种死土，连野草都扎不进。阮家娘子，别白费力气了，粪肥换给你也是糟蹋。我们自己家都不够用，哪有多的换给你？这土，我非把它养活不可。夫君，走，我们去收些大家不要的堆肥。落叶、灶灰，还有牲口垫草，全铺上去。左侧地块多施草灰，右侧多盖落叶。娘子，要不要核对一下用料斤两？这分类对比法，简直是天生的农学助手。这是完整的改土和套种豆个计划，你看看有没有疏漏？娘子的东西，我一个种地的怎么看得懂？你连分流池都会画，这图看不懂？那我便试试，错漏了娘子别怪。水排不出去，刚肥的表土就全完了。我来堵缺口，你护苗。二嫂，我们来帮忙。娘子今日出力最多，多吃些。在这间屋子里不兴偏让这一套，谁想吃就去添。二嫂，我也是吗？你今日护苗有功，理当多吃。我吃完了，你们多吃些。我好不容易瘦下来，要继续减肥。娘子这身板福气大，若减没了，以后遇到打架，怕是压不住阵。哼，
你懂什么？等我瘦下来，照样一拳一个你这样的。好，我们家都听娘子的，娘子定能瘦成天仙。在沈家，好饭好菜永远是大哥的。原来一家人吃饭还可以这样。厚薄不一，只能按柴火价，1斤2文钱。这是你10几日熬夜切的，你愿意贱卖吗？我不愿意，这笋不卖你了。穷疯了吧？出了这大门，你们1文钱都拿不到。农产品分级定价，这可是现代农业电商的基本操作。桃子分级，嫩尖和薄片单独挑出来。嫩尖占2成，薄片5成，碎丁3成。掌柜若是混级压价，这生意确实做不得。女人不懂事，咱们爷们儿定个实诚价。货是他们熬夜做的，价钱自然由他们定。你一个大老爷们儿，竟听女人的？哈哈哈哈，分得极好。嫩尖用来做高汤，薄片炒肉。这3款我全要了，按上等市价结。东家，这个价格，下个月给我备齐今日3倍的量，能接吗？只要定金给足，5倍也接得住。夫君，算盘打得挺溜啊。以前刚好学过一点。学过一点就能算出出成率，你这脑子不去读书可惜了。娘子说笑了，我若是不算清楚，怕你一拳砸了酒楼，我得在后面替你写赔偿契。你最好真的是个种地的。切片1文，熬煮2文，做多少领多少，绝不拖欠。抛头露面赚几个臭钱，家里规矩都乱了，跟我回去。兄弟，赚了钱补贴家用，怎么能叫乱了规矩？你个大男人去洗笋烧火，被个娘们使唤，你还有没有骨气？家中谁擅长什么便做什么，夫妻分工，不分贵贱。或者兄弟留下来一起切笋，一样给工钱。你们2房阴阳颠倒，迟早会倒霉。谁让你抢着干活了？二嫂，少了2筐笋干，明天就要交货了。在这个节骨眼上，肯定出了内贼。有人偷了咱们的好货，想拿发霉的次品顶数。这批霉货如果交到酒楼，我们的招牌就砸了。挑出来。宁可少交，也绝不拿次品充数。你现在真正是个掌柜了。少了2筐，却没掺半点受潮的次品，够诚实。哈哈哈哈！这是半年的长期，以后酒楼的古帅干货全包给你们。这是我这辈子第一次不用看男人脸色挣来的钱。他们都有了退路，可我若是离了沈耀，便什么都不是。大伙儿来看看，这里卖的笋干吃得我上吐下泻。这不是我们作坊出的货。二弟妹，这货怎么坏成这样了？赚了黑心钱还不认账，大家快来看这无赖泼妇！就是他卖给我的，他在这里做工，那这货绝对是你们的。想跑赔钱？是阮嫂，是他故意留下的错方，我是按他那张纸做的呀。好你个黑心肠的，还不赶紧把钱赔给人家！若是我娘子真出了错，2房愿照价双倍赔偿。
但若有人栽赃陷害，那便必须当众向所有做工的婶子们磕头赔罪。作坊出货，每一批都有验货标记和专门的封绳绑法。我们的结扣是反打的死结，竹筐底部还刻了暗记。你这筐什么都没有。我昨日刚收了阮娘子几十斤好货，你这货绝不是出自她手。你这个骗子，你坑我！我明明是照着那张方子做的，怎么会发霉？哼！你偷走的方子是因为加盐比例不对，早被我化作废了。你个眼皮子浅的蠢货，还不赶紧把钱退给人家！从今天起，作坊建立统一传授、统一验货、按工分利的规矩。他竟然把吃饭的本事当众传授，难怪他能成功。抛头露面赚几个死钱，连家里的猪都不喂了，给我滚回去！放手，作坊种地，不许撒野。桃子，当众结算这半个月的收益。张家婶子分拣笋干50斤，计工金300文。我在这上工，还清了上个月的粮债。清河姐，废窑漏风又不安全，你拿这钱在村里租间正经院子，带着丫头搬进去住。好，我听你的，明天就搬，再也不让丫头担惊受怕了。有了这钱，我能给孩子抓药了。那干完活早点回家做饭。彭祖是男丁，自然该多吃些。作坊不认男丁，只认工分。想吃，自己去捡果子挣。你连个几岁的娃娃都容不下，他可是沈家的根。娘想吃，也得和大家一样，把这筐笋切完。你是姐姐，鸡蛋要留给弟弟吃，他才是家里的根。我怎么把受过的委屈原样交给了小满？别哭了，回家。去山里挖些不牵结果的野树根回来种，简直可笑。老二，你任由他把好好的地糟蹋成这样？爹与其管我们，不如去管管大哥有没有认真读书。把好端端的果汁砍断塞进枯木里，简直荒谬。肯定没有你考童生荒谬。你把树皮都剥了不荒谬？我等着看你笑话。阮枣疯了吧？树皮剥了还能活？麻皮绳，是你。我娘子说能活，便一定能活。等明年开花结果，馋死你们！哼！连日干旱，芥木根部的新芽抢了养分，得赶紧补救。需要我做什么？将木底下的新芽全掰掉，还要把松动的绑口重新缠紧。好，我来处理新芽，你插绑口。这位小娘子，果山的主人可在？我就是，老板要看果苗。你是几个月前那个胖妇人？如假包换，买果苗吗？我家娘子的苗成活率极高，客人可要过目？买，有多少我定多少。斤两不足，这批果脯只能按80%价收。我们在村里用公秤量过，绝不会少。小娘子若是肯陪我喝几杯，原价收下也不难。罗掌柜是想先算算我的货是否斤两不足，还是想先算算你这只手的医药费？你敢打我，信不信我报官？报官之前，掌柜先把该赔的银子赔了吧。我凭什么赔钱？重秤收货，轻秤记账，偷天2成损耗，大净律例，商贾7行骗市，账40。罗掌柜，你这私秤是想让县太爷瞧瞧吗？我永远不是泰山，我补足银钱，我赔偿。
夫君，大镜律定背得如此熟练，是在哪片天下学的？那娘子单手拔出的神力，又是在哪个灶台前练的？行，英雄不问出处。这些来找茬的客商，背后都有何万军的影子。他想设局做假账，吞了我们的果山。有我在，他的假计成不了真。怎么突然爆出这么多虫子？虫群分布太集中了。专挑刚愈合的嫁接果树下手，有人投毒虫，想绝了这片林。大半夜不睡觉，你来山上干嘛？白日干活落了镰刀，我来寻寻。娘子又为何在此？我梦游，走错路了。娘子梦游，还随身带着绑珠扣，防身用，不行吗？行，那便一起梦游游蹲守吧。这贼连续几天投虫，今晚定会再来。这片果林毁了，我看你们还怎么翻身。少儿，快点到，让人抓住就全完了。抓贼啊！抓贼啊！爹，大半头毒虫断人生路，该不该送官？你这糊涂妇道人家，还不快给你儿媳妇赔罪！当家的，你让我一个人认下？你心疼耀儿花销，一时糊涂干了蠢事，家里赔些钱便接过了。耀儿，是你拉我上山的，你难道一句话都不替娘说？娘，的确是你逼我来的。但我不是傻子，这虫子都是他抓的。疯婆娘，满嘴胡言！既然查清主使，这片山的损失，大房照价赔偿。山林遭了灾，大家地里那些不值钱的酸果，怕是更卖不掉了。谁说卖不掉？把它交给我。这野管酸涩，野猪都不吃。鲜果没人吃，我们就把它做成果酱、果脯、果酒。鲜果加工延长产业链，这是现代农业的基本思路，正好用来盘活全村的野果资源。各位婶子，回去把家里的酸果全拉来。首批果酱售罄，大家来领工钱。我在县城租个铺子，另外咱们这作坊如今赚了钱，那漏雨的草屋也该扒了。我要建全村最宽敞的青砖大瓦房。这上面写明，出果子、出柴火、出人工，皆可折算为铺子的份子。沈二哥，照这么说，咱们都成东家了，那作坊到底算谁的？货物与收益归全体成员共有，任何人无权私自做主。我也能当东家？合作不是换一个人做主，而是让每个出力的人都有说话的资格。我推荐桃子去做掌柜。二嫂，我不行，我连大字都不识几个，不会就学。你难道不想掌握自己的命运？我想，我一定好好学。我出果子，算我一份。娘子这规矩，比县衙的律例还要付诸。死丫头，赚了钱不知道拿回家，你大哥打点考官正缺银子。这是合作社的钱，不是沈家的钱。这铺子是大家的，只有凭工分才可以领钱。你的工分凭证呢？我是他娘，我生了他，他的钱就该归我管。你口口声声说归你管，你在沈家可曾真正决定过钱的去处？我们自己做工赚钱，想怎么花就怎么花。你呢？你的钱是不是全被你男人拿去填你大儿子那个无底洞了？这是我最后一点嫁妆，给耀儿买书吧。多谢婶子替我出头。掌柜的，咱们自己能赚钱，这腰杆子才硬。这就是你的诚意，分家题副本，还有你弟弟以前抄书留下的字稿。何老板不是说，只要拿到他的字迹和产业底细，
就能办成铁案。确实是块大肥肉，用这字迹伪造一份他抵押产业欠我500两纹银的绝户债契。造伪契约是要流放的，万一被县衙查出来，有了这笔横财打点，我保你考中童生。好，我要他们一无所有，乖乖的供应我。阮娘子这铺面太小，实在委屈了这些好货。小本买卖能糊口便知足了。我愿垫银50两替你扩铺，不仅包销路，还免了你们风吹日晒。天下没有白掉的馅饼，何老板要什么条件？接管全部货物，占70%收益，你们只管供货。那是村里几十户人拼死拼活熬出来的，凭什么给你70%？没有我何某人的门路，你们的货连这县城都走不出去。哼，何老板这算盘打的，算珠都崩我脸上了。女人家抛头露面多辛苦，有贵人扶持那是捷径。把命脉交在别人手里不叫捷径，叫卖身。真正的安稳是把货物技术和销路攥在自己手里。沈二弟，你就任由一个女人当家做主？我家娘子的话便是沈家的规矩，何老板请回。哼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这铺子你们守不住的。借银500两，保中伪造，父亲竟然在造假契！若我拿去报官，沈药就毁了，我这读书人娘子也当不成了。衣服补好没有？明日我还要去见何老板。补好了，夫君这趟去可是有了眉目。哼，有了何老板相助，这次县事我势在必得。为保万一，我得为自己和孩子留条后路。当家的耀儿在列老二的名字。闭嘴！你看错了，他只是在限字。你早就知道了，造假契是要流放的。他24了，再考不上童生，家里就供不起了。只要他能取得功名，怎么做都值得。原来真正狠心偏心的人是你！烂在肚子里，谁也别提。若是坏了耀儿的前程，我休了你。县衙办案，全部退后。我们本分做买卖，县衙凭什么查封？有人拿着按了沈燕手印的借契申请保全，这铺子、货物连同靠山坳村的果林即刻查封。这铺子和货物是我们几十个女子的心血，不属于沈燕个人。一帮村妇画的押，能大过县太爷的公章？贴封条！谁敢动粗？我带人守铺子，你去查寨窃漏洞。县衙要查封可以，但必须按律逐渐登记造册，少一样，你们到时都得赔。还能少了你们呢？这酒之前搬2坛，兄弟们解解馋。差呀，你们拿我的酒给钱了吗？臭娘们儿，敢妨碍公务，给你长长记性！凭你也配？这几坛酒底皆有暗记，按大京律例，差役私吞官封财物，轻则革职，重则流放。把酒放下，算你们狠！查出破绽了。那日我正在临县替人送货，根本不在本县，如何画押？去临县必须在县衙开具录引，只要拿出录影，假借款就不攻自破了。怎么了？我的录影不见了。这泉水20年前就和曹家签了用水契约，水该归我们。各位的田地，如今可是都没有水来灌溉。半个月没下雨，苗都快干死了。放水，放水救苗。你肯给我们放水？他真的肯给我们放水，不是耍我们？不管了，先救苗要紧。各家的田亩数都在这册上，我一一核对，绝不会错。你名下根本没有田地，你是收了钱来挑事儿的。你不是说带我们来求活路？
原来是拿我们当枪使！我不把同样受苦的人当仇人，但这水绝不是你们夺产的幌子。真缺水的，尽管挑去浇地。爹，何万坤拿假水器要夺泉眼，您是最清楚那条旧水路的，他从未经过曹家田庄。我想请您去县衙做个证，保住山水的泉眼。20年前的事儿，谁还记得清？爹当年带人修过那条废沟，断不可能记不清。不是记不清，是为了帮大哥吧？男人说话哪有女人插嘴的份儿？只要爹一句话，就能保住我们这2年的心血。我老眼昏花，做不了什么证，滚出去！好，从今往后，我的生死与你无关。当家的，你为什么不帮燕儿？妇道人家懂什么？这都是为了沈家。这个家里，谁才是真正的恶人？你们听说了没？那阮藻根本不是人。怎么说？她一个女人，能单手推开100斤巨石，还能把死土变活，这分明是妖术。要是沾了妖气，可是要绝徒的。谁再去做饭干活，迟早被他吸干精血。过来！妖女做的吃食，吃了折寿，快退钱！阮娘子，沈二哥，这流言传得太凶了，县城的客人们都不敢吃了，这货我不敢收了。敢问各位，妖异之说，可有实证？大家亲眼见他手一巨石唤出泉水，还能枯木逢春，这不是妖法是什么？她不是妖女是什么？说我用妖法，有胆子的全跟我上山看个明白。寻水靠的是看青苔，摸土温，你们自己来看。下面真的是湿泥，原来是这样找水脉。都看清楚，这是树木的愈合层，是嫁接技术，人人都能学会。这些找水嫁接的法子，阮福娘早就教给我们了。这几株就是我亲手嫁接的。就是，我们照样能让枯木发芽。难道我们全村妇人都是妖？那她女流之辈，凭什么懂男人都不懂的本事？若女人懂了男人都不懂的本事，就是妖。那真正让你们害怕的不是妖，而是你们不如女人。这是我大哥惯用的钱劫，你收了他的钱来造谣。是谁要给的钱？是他让我散播谣言的，不关我事儿啊！一派胡言！我堂堂读书人岂会做这种事？既然大哥清白，不如将此人送去县衙。流言不攻自破，赶紧去把货装车。阮娘子的本事全是真功夫，有多少货我全要了。他们不仅学会了保护己，还保护了我。这里已经被盯上了。清河姐，出什么事了？大半夜你要去哪儿？我家被人翻过了，他们来找血账了。幸好我白日贴身藏着，我必须带丫头出去躲躲。敢动我的人，我这就去曹家。不是曹家，是何万军的人。不要冲动，他们就是在等你上门动武，好告官抓你。何家比曹家势力还大，我该怎么办？大嫂别慌，今夜我和娘子护你们周全。你为何总拦我？还有，何万军为啥要管曹家的事儿？我查了何万军的老底，他当年就在护房当差，他专门替曹家这种乡绅改账吞并田产，
那块账簿就是他当年做假账的铁证。难怪他怕我们查到他头上，所以先下手为强。你这越在乎谁，越容易冲动的个性得改改。夫妻同心，你何曾真正信任过我？你还不是一样，隐忍藏拙，事事瞒着我。我过目成阴，12岁便能背出全篇策论。我主动退学藏拙，是不想兄弟成仇，还可以保护桃子。我这身怪力，还有那些农法，没法跟你解释来处。我不需要你说出所有秘密，以后凡涉生死安危，必须共同决定。成交。那你说今晚这局怎么破？用假账簿设套，拔掉何万坤的爪牙。账簿果然在你这儿，拿命来！拿命？你也配？臭娘们找死！一起上！我的男人，只有我能动。走！我本来一个人也能打赢。巧了，我本来一个人也能套住他们。压回去，何万章的狐狸尾巴藏不住了。这尾气连你的签字都仿得一模一样，难怪县衙会盖章。这签字形似，但折锋的习惯，我太熟悉了。你认得这造假之人？全家只有一个人，写字时习惯在中线顿笔转折，是沈耀。他不仅卖媚，还要亲手拿我的命去换他的前程。那我就让他知道什么叫身败名裂。公堂重地，一帮无知妇女也敢来插手男人的产业？铺子里每一包果脯都包含我们村妇的心血。大晋哪条律法写着，婚姻能让丈夫自动拥有妻子和别人的财产？肃静！沈燕，这借契你可认？草民不认。这契约破绽百出，大人查草民录影便知。那几日草民远在邻县，如何分身借钱？兴许是你记错了日子，字迹和指印总是你的。大人，请纸铺掌柜验纸。大人，这是小店上个月刚出的心疼纸，5月根本没有这种纸。作伪证连诉，你确定亲眼见我借了银子？大人饶命，我没见过沈燕，这手印是何老板逼我按的。你血口喷人！指印不符，纸张造假，牙人反水，此乃彻头彻尾的伪契。大胆何万军，竟敢藐视公堂，伪造器具！大人开恩，撤销保成文书，涉案书吏停职收押，何万军罚银待审。案子结了，你的果山和铺子保住了。草民斗胆，恳请大人为这份合伙契用大印并存档。保住了便归你所有，何必多此一举确认几十人的份额？这些产业属于作坊所有出力的富人，草民无权独占，只有县衙大印才能让他们的份额得到律法真正的保护。他在与我共同守住规则，保护大家。清河姐，那块账簿不是还在吗？你这又是挖什么？昨夜被抢，我想起我男人死前曾在废窑砖下藏过一个铁盒。沈二哥，你看看这个。这是当年何万和勾结曹家，篡改账目，吞并几十户农人良田的底账。有了这个，他所有犯罪的底细全能查出来，他完了。我要送原账去府城，家里这边必须誊抄多份保存。
何老斩，你不是说那尾气万无一失吗？谁知道那个种地的连纸张印泥都能查出破绽？我打听到你弟弟手里有我当年的旧账。那是你的旧账，与我何干？尾气上的字可是你写的，我若有事，这同谋之罪，你那童生也别想考了。你想怎样？去把账册偷出来毁掉，否则大家都得死。这是我的仿字对比题本，老二竟然早就查到我头上了。原账呢？原账到底藏在哪儿了？你做了什么？让开，不然大家都完蛋！爹，别做坏事了！你看好孩子，我去追他，别追了，他走不远。我们先清点损失。你之前藏的证据还在吗？在。这次我再也不替他瞒了。还好被偷走的是几本旧公账，重要信息不多。这是何万军收买沈耀的证据，天一亮我就和你们去县衙。大嫂，你能回头比什么都强。我只想让孩子们知道，错了要认，不能一错再错。是我大哥，分头包抄。账本到手了，快给我！只拿到几本抄本，原账没找到。废物！老板要的是原账。原账你们永远拿不到，因为已经被锁进县衙了。他跑不了，先把这两人押回去，天亮再报官。大家看清楚，这些人是何万恒派来接应沈耀的。我相兄沈耀勾结何万恒伪造契籍，企图谋夺二房产业。我手上这张纸就是何万恒收买他的证据。沈家大郎真不是个东西，还读书人呢，居然算计自己人。我不替你抹平旧错，但这证据是你重生的本钱。何老板今晚在西仓等着我们，若没等到，他就会转移赃银。西仓具体位置？县城西市后巷何家粮库。我们现在就去结赃。不，我们先找李正和几名可靠的村民一起去西仓，单打独斗容易被他倒打一耙，我们得去报官。行，听你的，分头行动。我去找李正，你去写状纸。有暗器，让开！我本来一个人也行。我也正想说，我一个人也行。绝不能让他回去报信。他定是去西仓通知转移赃银，半个时辰后我们西仓会合。好，我们分头行动。跑啊！怎么不跑啦？何老板不会放过你们的。算你走运。快点装车！老板交代今日必须运出城。急着走，这西仓的门，我答应让你们出了吗？沈燕，你带人强闯商仓是劫财死罪，虚报购粮、转移贿赂考官书吏，这才是死罪。你家主子以假契做账，把粮款做成贿银，约据数目日期，与你们出库转移的赃银分毫不差。给我冲出去，挡路者死！婶子大叔们，封门算账！李正作证，记录银锭戳痕，1分赃银也不许转移。何万军不在西仓，他要从西仓后的码头逃出城。我们先封住西仓，再分头去码头。清河姐，你立刻去县衙报官，请差役火速支援。我和娘子去码头堵他。开船，快开船！何万坤，赃银已扣，你跑不掉了！快拦住他们！
什么大力怪物啊！县衙办案，岸边所有人不得妄动。何老斩，西仓赃银行贿账册俱在，你还有何话说？你们竟能算到我会走水路？你所有退路都被我们封死了，回县衙慢慢交代吧。这是在他西仓书房里找到的，他早就准备弃赃潜逃。这祸害总算落网了。娘子神力，省了官差一条追船。大人请看，西仓截获的赃银戳记与书吏领银日期分毫不差，加上衙人口供和粮行流水，舞弊案证据确凿。好个何万坤，竟敢勾结俗吏，科场行贿！大人明鉴，学生只是一介寒窗苦读的书生啊！你为求捷径，伪造器具，偷盗证据，哪来的寒窗苦读？甄家长子，你们就该供我！你总以为通过不断掠夺亲人，就能跨越阶层？那些被你轻视的村妇，靠着实干互助，做到了你想要的托举。德行有亏，手段歹毒，还妄想科举入仕，即刻封存考级，终身除名，收押大牢待审。我这辈子都完了。大人，这是何万军收买沈耀的证据，他还想偷盗证据，企图抢夺二房产业。毒妇，你竟敢联合外人构陷自己的夫君！你是非不分，品行低劣，根本不配为人夫为人父。物证确凿，由不得你狡辩。大人，下官愿做证人，字据千真万确。何万恒侵产、行贿、企图毁证逃罪，秋后问斩。沈耀伪造契律，知情不报，还妄图盗取证据，一律判流放3000里。大人，废井挖出的遗骨确属女骨，生前遭重击断了数根肋骨。曹家草菅人命，我丈夫撞破此事，被曹家诬陷致死。那是他自己摔死的，与草民无关啊！曹家旧图已全数招供，当初填井掩埋，皆是曹德昌指使。曹德昌草菅人命，收押大牢，秋后处决。当家的，你的冤屈终于洗清了，我护住了咱们的女儿。尔等亲属可知情报毕。只要我不开口，这疯婆娘自会承担一切。大人，是他，是我娘逼我考取功名，我才走错路的。你糊涂啊！还不快替耀儿把事揽下来！大人，草民曾亲眼看见沈耀临摹沈燕的笔记，我告诉了当家的，他却要我闭嘴。疯婆娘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我被只能男人做主的家规困了半辈子，我受够了。分家投毒虫全是你默许的，出了事却让我一个女人被骂名。爹，20年前的旧水路，到底有没有经过曹家田庄？沈守天，从实招来，若有半句包庇，一并流放。从未曹进过曹家，是我贪心，想借曹家的手帮耀儿夺果山。清算虽不能让他们立刻变成好人，但夺走了他们支配儿女的权利。快跪下求求老二，变卖果山就能把耀儿捞出来。为何长子犯错，总要妻子、妹妹和弟弟去补？为何你做尽决定，最后永远由我挨骂？反了你了！耀儿可是沈家的根。大靖律法，刑罪不能用银钱抹平，合作社更不是我一人的。我会依法按月给二老赡养费，但从今往后，你们不许插手果山、铺面和作坊。我总以为不说话就能当个好人，是我害了耀儿。县太爷准了你的一决，子女归你，嫁妆悉数退还。
谢大人，民妇终于有自己的女护了。大人，曹德昌已入大牢，民女请求退回当年强定下的庚帖。就账清了。这是我的嫁妆首饰，剩的都在这儿了。以后你的婚事，我不管了，你自己做主吧。奶奶，以前鸡蛋都是我一个人吃的，以后一人一半，吃完了跟妹妹一起去把院子打扫干净。二老的改变笨拙而有限，改，作坊用着才顺手，却终于停止了将伤害传递给下一代。开铺啦！新出的果脯果酱，价格优惠。各位客官，里面请，买2罐送1包酸果干。这女掌柜的派头真是越来越足了。都是娘子带的好，这才哪到哪儿。等山上的新果子结出来，我要把铺子开到府城去。好，无论多远，我都陪娘子去。今日采摘3000斤，全运去作坊。这筐我挑完了，记3个工分。好嘞，娘，我都给您记在账上了。枣儿，这新改的压制器省力多了。爹这手艺在咱们作坊可是头一份。赢得尊重不是靠外貌，而是实干与共享的规矩。铺子、作坊和果山的权器全交给你了。你就不怕有一天我突然回了你不知道的地方？我不问你的来处，也不问那些奇书农法，我只问你愿不愿意为我留下。只要你不替我做主，我就留下。